他百万网友点名要看，让碰瓷的人闻风丧胆。传说当中的吸粪车，今天他来了。别问落地价，你的口味有点辣。王牌飞行员申请出战。他可吸粪，可吸水，可吸污，可吸泥，俗称吸星大法。开上他，黄灯闪耀，豪车让道，江湖人称自吸一号。你看他霸气车身，七米管差，他的吞吐六个立方。他不仅能吸能放，而且不会变胖。锥形桶，戴口罩，反光背心，小红帽，我有清洁四件套，只需一杯奶茶的时间就能吸满，如丝般顺滑。液压升降，拔罐而起，直喷后盖，一泻千里。想象一下身体被掏空的感觉，舒服。当然，这台车最辛苦的是它的司机。当你还在捂鼻，它早已风里雨里。关注我，为环卫工作者点赞。